小陈啊，就是你亲外甥。你是临时换上来的，别有压力。大家都知道你最近重心在短跑上，对你跳高不会有太高的要求，你就正常发挥就行啊。去吧。干嘛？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为什么你对我的成绩没要求？你不相信我？不是不相信你，是怕你太有压力，怕你紧张。我不会紧张。那就好，去比赛吧。那你给我要求啊？我要求你对我的成绩有要求。真是绝。行，那就给我拿个第一回来。收到。哎，罗教练。雨橙妈妈，你好。小陈一直跟我们说起你，说你对他特别好。段雨橙特别有潜力，领导们也都很看好他。怎么了？去年夏天，小陈啊参加完学校运动会，回来就跟我说一定要考南大，说南大有个特别漂亮的教练。怎么就知道乱说？哪有乱说？你别客气嘛。罗教练，我有件事儿想拜托你。什么事儿啊？你能不能只带小陈一个学生？什么意思？之前你帮他训练，他成绩啊提高得非常快，但是后来那个刘山，我跟你说啊，他在三中的时候就跟我儿子不对付，什么事都要掺一脚，小陈去哪他去哪，小陈干什么他就干什么，特别的碍事儿。要不是因为他，咱们小陈早就特招进南大了。还有你说他本来就是体育学院的，什么时候训练不行非要赖在早上和我们小陈一起，那小陈脸皮薄啊，他不好意思说，那我替他说了。雨橙妈妈，这事儿……哎呀，别叫这么身份嘛，我也大不了你几岁，你就喊我姐。小陈啊，就是你亲外甥。而且你看啊，关键时候还不是得咱们小陈顶上去的，是不是？是。罗教练，啊，别聊了，快比赛了。雨橙妈妈，我先过去了，那个改天再聊啊。我先得过去，那我们回头再聊啊。好好。